这一期为大家介绍 Poodle 贵宾犬。贵宾犬又称为贵妇犬、卷毛狗或者是泰迪犬。法国的长卷毛犬、匈牙利的水猎犬、葡萄牙水犬、爱尔兰水犬、西班牙猎犬，甚至马尔济斯犬都有可能是贵宾犬的祖先。它们以水中捕猎而著称。对于贵宾犬，只有标准的贵宾犬才具有这一个能力。在法国，贵宾犬被视为国犬，从而让很多人认为贵宾犬是原产于法国的。但是呢，有些国家却对贵宾犬的起源争执不休，都想把它占为己有。比如说德国、前苏联、意大利等等都各抒己见，认为有些品种的贵宾呢是产于他们的国家。例如白毛品种以法国居多，棕毛品种多产于德国，黑毛品种以前苏联为多，茶褐色品种以意大利为多。贵宾犬根据体型大小被分为大型、中型、迷你型、玩具型4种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并没有泰迪这个品种的狗狗。泰迪呢，它并不是狗的一个品种，它只是贵宾犬众多的美容造型中的一个名称。它活泼、性情优良、极易近人，是一种忠实的犬种。敏捷、聪明而优雅，正方形结构，比例均匀，步伐有力而自信，造型多变，赢得了许多人的欢心。在宠物美容界当中呢，贵宾犬更是非常热门的一个品种。贵宾犬的幼犬很容易患病，常见的疾病有皮肤病、外耳炎、泪痕和髌骨病，所以呢，平时要特别的注意预防，注意它的饮食卫生，食物中必须具有丰富的蛋白质。想要养或者正在养贵宾犬的你，请要记得，贵宾犬不能吃以下的4种食物：洋葱、巧克力、葡萄，还有冰淇淋。好，那贵宾犬就介绍到这里。谢谢你的观看，那下一期我将为大家介绍哈巴狗。如果你觉得我的影片不错，请为我点个赞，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小铃铛。我们下一期再见。